有韩国国民男朋友之称的朴宝剑呢日嚟到香港为之后的巡回见面会做准备，而机场一早就已经聚集了过百 fans， 为免引起混乱，机管局仲临时安排他改由 VIP 通道离开。穿着红色卫衣的宝剑大约傍晚五点几就在保安陪同下出现，在场 fans 即刻疯狂尖叫啊！亲民的宝剑仲即刻停落嚟，向周围的 fans 挥手打招呼，再行去铁栏前面收 fans 的信同礼物。临上车之前，宝剑仲行去马路边同 fans 们挥手。再嚟个四度鞠躬，答谢大家支持，真系名副其实嘅暖男啊！而韩团 One Up One 成员邱胜佑亦都喺同一日出现喺机场，原来佢系嚟香港出席时装品牌活动啊！一身时尚打扮嘅邱胜佑喺工作人员嘅陪同下现身，虽然有半百 fans 守候，但系邱胜佑就一个箭步行上七人车，懒理在场 fans 尖叫，然后就开车离开了。